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。今天呢，我为大家分享拍打我们的肩关节前侧。拍打这个位置呢，可以帮助我们调理肩周炎、肩关节疼痛，还可以调理我们咳嗽、肺气不足导致的嗓子发痒、咽炎的问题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拍打呢，还是右手拍我们的左肩的前侧，左手拍你的右肩的前侧。好，两个是交替。刚开始拍打的时候呢，能感受到这个肩的前侧非常的疼痛，而且呢，有些人堵得比较狠的会出现痧，有的人会出红色的、黑色的，每个人的情况是不同。包括我们肩关节还是比较容易受凉的，一定要认真去做。力度呢，开始要轻一点，慢慢去做，一下一下拍打，交替去做。拍完了以后呢，慢慢的去加大力度。嗓子不舒服的一定要坚持拍打，每侧呢最少拍打100次，比较严重的可以拍到200次和300次。放在白天拍打或者是上午拍打，效果会更好。好，这个方法呢，拍打肩关节前侧，调理肩周炎、肩膀疼痛以及我们的嗓子疼、咳嗽、咽炎的问题。肺气不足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这个动作呢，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或者是在视频下方点赞评论和我进行交流。谢谢。